眼前这只猫失踪20天后，竟然叼着自己的一条腿又回到主人家。附近的邻居告诉我们，真不敢相信失去一条腿的小猫还能回来，连主人都无法想象小猫是怎么做到的。我们看到这只小猫一瘸一拐地钻进猫屋里，这只猫到底经历了什么？原来这只小猫原来是一只流浪猫，被一对老夫妇收养。男主告诉我们，他喂养这只小猫已经5年了，还说到这是他喂养流浪猫中最好的一只。可是20天前这只小猫突然失踪了，随后男主到处寻找它。主人说道，即使发现小猫死了也能把它安葬起来。主人还担心小猫会生病感冒，可是寻找几天后并没有小猫的踪影，他不得不放弃寻找。但是20天后这只小猫突然回来了。主人告诉我们，那天小猫的哭叫声很大，他打开门看见小猫在门口坐着，他的身边还有失去的另一条腿。我们也无法想象这只小猫在失去一条腿的痛苦中，他是如何将自己的腿带回家的。主人拿着小猫的腿告诉我们，小猫叼着自己的腿回来，好像是要让主人帮他安装上。随后我们来到宠物医院，宠物医生指着给小猫拍的片子说道，小猫的断裂的胫骨非常锋利，并且暴露在皮肤外面，这说明小猫是遭遇了一场不幸的事故，或是遭遇了陷阱被伤害，导致了小猫失去了一条腿。宠物医生又说道，许多小动物因长久休克会死亡，而这只小猫一直很努力清醒着，它没有忘记自己断掉的一条腿，并一路带回家。我们可以想象小猫遭遇的悲剧事故，当它失去一条腿之后，叼着自己的腿，忍受着寒冷和饥饿回到自己的主人家，它竭尽全力地呼唤着自己的主人。主人说道，当时小猫哭叫着很凄惨，好像在说，救救我，因为动物们知道谁是它的主人，谁最疼爱它。小猫知道我是唯一能帮助它的人，所以它一直忍受着痛苦回来找我。男主又说道，他妻子的腿由于小儿麻痹症造成行走不便，而他自己的手也由于意外造成残疾，再加上他因中风导致一只眼睛失去视力，这真是一个不幸的家庭。他们看到小猫失去了一条腿还能坚强地活着回来，这让他们看到了生命的意义，让他们勇敢地活下去。所以当我们遇到任何困难的时候，不要放弃自己，毕竟坚强地活着比什么更重要。